有几力打几力。哎，对对对，有点力。我哋冇有力，七力。诶，系打个咪系得控到一拳头一个力。啊，都冇有力。对对对，啊，阿队啦，啊，阿队，啊，嘿队，啊，马上叫马上搬人，阿队，啊，嘿队，嘿队啦，嘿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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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马上叫你马上搬人，马上叫你马上搬人，来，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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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祖籍是广东。哦，是广东哦。广东佛山。哦，是佛山。哦哟，佛山。对。黄飞鸿啊，黄飞鸿的家乡喎。系啊，要武德。你有武德。系啊。你学我到深层次嘅功夫。要讲武德先得。嗯。武德系第一。嗯。武德啊，啱啱走行咧。所有的伤痛。不用，我叻你。多少的无功。于那岁月中，仿似雾里红，谁能分清吉与凶？劝大家，胸襟要大同，便会一世将福心中。一步一拳，功夫依然要专心。找取中线，标准熟记放得真，如手上薄钢中油，骏马间手拳亦重，用那标仔细的穷，若有胆气便变功。就系啱同范师傅学一年系嘛？系咯，九月十二日到而家，真系好。范师傅学一年，最近要真系全部都系真功夫。硬打硬，佢应该特别对武术应该特别痴迷啊嘛，特别有兴趣做进步快，加上佢体质啊又好啊，见到佢啊。关键系冇有办法，多少的无功，只有懒啊。系啊，随住身体嘅练习，恭喜压气收气凝住，然后全身慢慢嘅拍打，慢慢嘅拍打，嗰啲系示范，慢慢嘅拍打。当你达到一定的程度，就可以用慢慢拍打，嗰块系砖头。十二岁开始习武啊嘛。十二岁我开始练武，而家71岁喎。即系。有所失的感觉，不知不觉已变淡，心里爱。原来我这一生不计好嘢，好有实战噶。系啊，都系实战喎。学翻我啲传统功夫，马上学，马上动手，马上打。系啊，有护具，你日日带护具打啦。唔系纸上谈兵，我系实打实噶。系实战咯，我哋学嗰啲功夫，学出嚟马上打。系啊，马上带护具啊！你有冇俾啲武神出拳？对对对，你嚟耍得物拳，我敢帮你打得。多少次。